中国报告新出现1000例口蹄疫病例，引发全球对潜在农业危机的警惕。日期：2025年2月6日。摘要：中国近期报告的1000例口蹄疫 （FMD） 新病例在全球农业界引发震动，紧急引发了对该国畜牧健康及其对全球粮食安全潜在影响的担忧。口蹄疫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的病毒疾病，主要影响偶蹄动物。此次疫情的影响可能超越中国国界，可能会对全球肉类供应链造成不稳定。当前疫情口蹄疫病例增至1000例，标志着中国面临的一个关键时刻，而中国在全球畜牧市场中扮演着重要角色。这种在牛、羊和猪之间迅速传播的疾病引发了对严重经济损失的担忧，尤其是在依赖畜牧业的地区。口蹄疫可能导致感染动物的扑杀和贸易限制，以及价格上涨，最终影响了国内和国际市场上肉类产品的供应。流行病学背景：中国当前的口蹄疫疫情与以往的病毒性疾病疫情相似，包括在某些地区逐渐增加的儿童手足口病 HFMD。尽管 HFMD 主要影响人类，但口蹄疫等肠道病毒上升的趋势表明，流行病学格局正在发生更广泛的变化，这可能会影响公共卫生应对措施。在中国遵义等地区的研究指出，肠道病毒感染显著增加，凸显了动物与人类健康之间的相互联系。全球农业影响：口蹄疫疫情的影响深远。鉴于中国在全球肉类供应中的重要角色，该疾病可能会扰乱贸易流动，并导致依赖中国进口的国家出现食品短缺。价格波动是另一个令人担忧的问题。由于感染牲畜的扑杀和随后的供应链中断可能会推动价格上涨，从而对消费者和企业造成额外压力。从中国进口肉类产品的国家可能需要重新评估其供应策略，并考虑替代来源，以减轻潜在短缺的影响。这种情况强调了全球食品系统对局部疫情的脆弱性，进一步说明了强有力的监测和响应机制的重要性。预防措施和响应：作为对疫情的回应，中国当局预计将实施加强的生物安全措施和疫苗接种方案。现有疫苗的有效性和覆盖范围对于控制口蹄疫的传播至关重要，但其充分性仍受到关注。在疫苗接种策略方面，持续进行研究和开发是必要的。不仅是针对口蹄疫，还包括其他对畜牧业和人类 populations 构成风险的肠道病毒。中国政府可能会与国际卫生组织合作，监测疫情并评估其向国界之外扩散的潜在风险。这种协调努力对于维护全球农业稳定和保护粮食安全至关重要。全球警惕是必要的。最近口蹄疫病例的激增提醒我们需要全球警惕，以监测可能影响农业的传染病。公共卫生与农业的相互联系要求采取协作的方法进行疾病预防和应对，这包括在各国之间共享数据资源和专业知识，以有效管理疫情并减轻其对食品系统的影响。事件时间表：最近报告，口蹄疫病例的激增于2025年2月6日正式报告，引起农业利益相关者的及时关注。历史背景：了解口蹄疫和手足口病等病毒性疾病的流行病学，可以为当前疫情的发展轨迹提供洞察。当前措施：当局预计将在应对策略中加强监测和疫苗接种工作。结论：中国出现1000例新的口蹄疫病例，对国家的农业稳定以及全球粮食安全都带来了重大挑战。此情况呼吁国际社会团结应对，以防止进一步升级，并确保健康与农业的互联系统在面对此类疫情时保持韧性。持续的警惕、研究和合作将是应对这一危机并保护全球食品系统未来的关键。本报告强调了中国口蹄疫疫情的紧迫性和潜在影响。
强调了立即行动和全球合作以减轻其影响的必要性。关于中国最近发生的口蹄疫疫情的报告提出了几个与这一农业危机相关的反直觉观点。一、高传染性与经济影响。虽然口蹄疫在偶蹄动物中以其高传染性而闻名，但反直觉的一面在于，对于大型养殖户而言，其经济影响可能并不是立刻显现的。相反，通常缺乏生物安全措施和疫苗接种的小农户可能会首当其冲，并遭受最严重的损失。这种影响的不平等可能导致农村社区的整体经济中断更加严重，因为这些社区往往对畜牧健康的冲击更不具韧性。二、全球粮食安全与局部疫情。疫情的紧迫性可能导致迅速的国际反应，如贸易禁令和加强监测。通常在大规模疫情中是可以预期的。然而，反直觉的观察是，局部疫情可能对全球粮食安全造成比预期更显著的干扰。依赖中国进口的国家可能面临粮食短缺，产生的连锁反应将远远超出中国的边界。全球粮食系统的相互关联性意味着地方疫情可能对全球市场和粮食价格产生不成比例的影响。三、疫苗的有效性和研究需求。虽然预计疫苗接种将是管理口蹄疫疫情的一个直接解决方案，但目前的情况凸显了现有疫苗的局限性。疫苗的有效性和覆盖率正受到审查。这与许多人可能认为疫苗随时可用且有效的假设相悖。这表明对疫苗策略的持续研究和开发具有重要的需求，不仅针对口蹄疫，还包括影响牲畜和人类健康的相关肠道病毒。四、公共健康与农业。此次疫情引起了人类健康与农业相互联系的关注，而这一点在关于牲畜疾病的讨论中常常被忽视。在像中国遵义这样的地区，儿童手足口病 HFMD 发病率的上升，说明农业健康危机可能对公共健康产生重大影响。这种联系可能不会立即被认出，因为关注点往往停留在。报告详细说明了最近在中国爆发的口蹄疫 FMD， 该疫情已新增1000例病例，对中国及全球农业提出了重大关注。虽然许多人可能主要关注对牲畜和食品安全的直接影响，但报告中的几个关键方面可能被忽视，而这些方面各自具有重要意义。一、流行病学趋势与跨疾病影响。一个重要但常被忽视的方面是口蹄疫与其他病毒性疾病之间的联系，特别是在中国遵义等地区儿童中手足口病 HFMD 的发病率上升。报告提到，手足口病的感染显示出上升趋势，这凸显了病毒病原体之间的相互关联性。重要性。了解口蹄疫和手足口病的流行病学趋势，可能为我们提供关于病毒爆发如何相互影响的洞察。这在牲畜和人类人口密切接触的地区尤为相关。一种病毒的上升可能为另一种病毒的传播创造有利条件。公共卫生应对的复杂性以及对监测和疫苗接种的综合策略的需求。二、对全球贸易动态的影响。另一个可能没有得到足够关注的关键点是全球肉类供应链可能遭受的干扰。报告指出，口蹄疫的爆发需要进行扑杀和贸易限制，这可能导致价格上涨和短缺，特别是在依赖中国进口的地区。对于依赖中国畜产品的国家来说，这些影响超出了直接的食品安全，它们可能会破坏当地经济，影响国际贸易关系，并导致全球食品价格上涨。理解这些动态对于政策制定者、企业和消费者在应对此类疫情可能带来的后果时至关重要。三、生物安全措施和疫苗有效性。报告提到，中国当局可能会加强生物安全措施和疫苗接种方案，以应对此次疫情。然而，他还指出了对当前疫苗有效性进行审查的必要性。重要性：
疫苗对口蹄疫的有效性不仅是公共卫生问题，它直接影响农业生产力和经济稳定。如果现有疫苗被发现不足，这可能需要紧急研究和资金用于新疫苗的开发，而这是一项复杂且耗时的过程。报告强调了投资疫苗研究作为防止因病毒疫情引发农业危机的长期战略的重要性。4. 全球警惕与合作应对。对国际警惕和合作监测疫情进展的呼吁是另一条可能被忽视的重要信息。报告强调了在监测和公共卫生政策方面协调努力的必要性、重要性。在一个日益互联的世界中，疾病不受国界的限制。口蹄疫向中国邻国及全球传播的潜力，使得合作监测和应对策略变得至关重要。这凸显了国际卫生组织促进各国之间合作的必要性，以便有效管理疾病，并在风险升级为更重大危机之前进行缓解。5. 农业长期稳定与食品安全。最后，尽管报告集中于当前疫情，但考虑农业稳定和食品安全的长期影响至关重要。报告指出，依赖于牲畜的农业预计将遭受严重的经济损失。重要性，除了疫情的直接影响，食品系统的长期影响可能导致食品安全的脆弱性增加。特别是在可能缺乏应对此类农业危机资源的发展中国家，决策者必须考虑不仅如何管理当前的疫情，还要如何建立能够抵御未来类似疫情冲击的韧性农业系统。总之，尽管报告主要强调了中国口蹄疫疫情相关的紧迫问题，但同样重要的是关注更广泛的影响，包括流行病学趋势、全球贸易动态、疫苗有效性、国际合作和长期农业稳定。这些因素相互关联，对于理解潜在危机的全貌以及制定有效的应对措施，以确保公共健康和粮食安全至关重要。1. 流行病学意义和全球贸易影响。最近的疫情激增，中国新增的000例口蹄疫病例是农业广泛中断潜在风险的重要指标。口蹄疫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的病毒性疾病，主要影响偶蹄动物，并可能导致畜牧业的严重经济损失。鉴于中国在全球肉类供应链中的重要角色，这一疫情引发了对贸易动态、食品安全和依赖中国畜产品的国家经济稳定的担忧。其影响不仅限于直接的农业问题，还可能影响全球肉类价格和供应，凸显了农业经济的相互关联性。2. 流行病学趋势与公共健康问题。对手足口病等相关疾病的分析表明，中国病毒感染的整体趋势正在上升。诸如遵义等地区手足口病的发病率上升，凸显了病毒疫情演变的复杂性，强调了对病毒传播动态进行全面理解的必要性。这一流行病学的见解对于预判未来可能发生的口蹄疫及其他人畜共患病的疫情至关重要，进一步强化了建立强大公共卫生监测系统以降低风险的必要性。3. 预防措施和疫苗开发。此次疫情迫切需要重新评估预防措施，包括生物安全协议和疫苗接种策略。尽管预计中国当局会加强这些措施，现有口蹄疫疫苗的有效性和覆盖范围仍然存在疑问。对疫苗的持续研究和开发不仅对口蹄疫至关重要，也对影响牲畜和人类的其他肠道病毒同样重要。这一情况强调了对兽医公共卫生投资的重要性，以及制定有效疫苗接种计划以防止未来疫情爆发的必要性。4. 全球合作与应对策略。国际社会对口蹄疫疫情的警惕和协调响应，对管理其潜在传播至关重要。加强在监测研究和公共卫生政策方面的合作努力的重要性不容忽视。全球粮食安全与农业系统的健康密切相关。一个统一的方法对于应对由人畜共患病带来的挑战至关重要。
这种情况提醒我们全球合作在公共卫生和农业政策中的重要性，以有效地准备和应对新出现的传染性威胁。2001年英国的口蹄疫。2001年，英国经历了一次严重的口蹄疫爆发，导致数百万动物被扑杀，农业部门遭受了重大经济损失。爆发始于2月，3月达到高峰，迅速蔓延至农村地区。政府的应对措施包括严格的行动控制和对感染及潜在感染牲畜的屠宰。这场危机不仅影响了农民，也对农村社区和旅游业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因为公众进入农场和乡村的活动受到限制。最终，疫情凸显了在牲畜管理和生物安全实践中的脆弱性。2018年中国非洲猪瘟。2018年8月，中国报告了首例非洲猪瘟 ASF 病例，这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的病毒性疾病，影响猪只。这次疫情导致数百万头猪被扑杀，扰乱了全球猪肉供应链，并导致猪肉价格飙升。鉴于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猪肉生产国，这次疫情引发了对该地区食品安全和经济稳定的警惕。中国政府采取了严格措施，包括设立隔离区和限制移动，以控制疾病的传播。这场危机凸显了全球食品系统的相互关联性以及管理动物健康危机的挑战。1990年代英国疯牛病 BSE 危机。BSE 疫情通常被称为疯牛病。在1980年代末期，英国出现了一种疾病，并在1990年代成为一个重大的公共卫生危机。这种疾病影响了牛，并与一种致命的人类变种相关，即变异型克雅20病 VCJD。疫情导致了大规模的牛只扑杀，某些饲料做法被禁止，以及消费者对牛肉产品的信心严重丧失。英国政府因其对危机的处理受到严密审查，导致农业政策和食品安全法规的改变。BSE 危机凸显了生物安全措施在预防人畜共患疾病中的重要性，以及在健康紧急情况下与公众进行透明沟通的必要性。未来展望，中国口蹄疫爆发对农业的影响预测。最近，中国口蹄疫 FMD 病例激增，报告了1000例新感染。对中国及全球潜在农业危机的警报已经引起了相当大的关注。随着情况的发展，可以对此次疫情对农业、畜牧健康、食品安全和贸易动态的未来影响做出几项预测。一、增加生物安全措施。作为对口蹄疫疫情的响应，预计中国当局将针对养殖场实施严格的生物安全措施。这可能包括加强对畜牧健康的监测，对感染动物实施更严格的隔离协议，以及对畜牧运输进行更严格的检查。这些措施可能在长期内改善疾病管理实践，尽管它们也可能在最初阶段扰乱畜牧业的正常运营。二、对畜牧业的经济影响。口蹄疫疫情的经济后果可能会非常严重。农民可能面临由于扑杀感染动物、减少herd规模和生产力下降而造成的重大损失。畜牧业，特别是在那些严重依赖牛和猪养殖的地区，可能会出现下滑。在短期内，这可能导致中国及依赖中国肉类进口的国家肉类价格上涨和潜在的食品短缺。作为长期后果，市场动态可能会发生变化，一些农民可能会转向替代农业形式或多样化他们的畜牧业，以降低未来风险。三、全球供应链中断。鉴于中国在全球肉类供应链中的关键角色，口蹄疫疫情可能会对国际市场产生连锁反应。依赖中国肉类产品进口的国家可能会面临供应短缺，导致全球肉类价格上涨。其他国家为应对疫情而采取的贸易限制可能会加剧这些短缺，因此各国可能会寻求多样化其供应来源。潜在的重塑全球农业部门的贸易关系。四、疫苗开发投资。
疫情的爆发可能催化对口蹄疫疫苗研究与开发的投资增加。尽管目前的疫苗可能无法对所有病毒株提供完全的覆盖或有效性，但未来的创新可能会导致更强健的疫苗接种策略。疫情带来的紧迫感可能加速政府、研究机构和制药公司之间的合作，促进疫苗技术的进步，这将有利于畜牧业和公共健康。5、流行病监测与监视预计将建立增强的流行病监测与监视系统，以跟踪口蹄疫及相关疾病的传播。这可能包括改进的数据收集方法、实时报告系统以及政府与农业利益相关者之间更好的沟通。这些举措可能导致未来疫情的早期发现和更有效的控制策略，最终增强整体农业韧性。6、消费者行为的变化。随着对畜禽疾病爆发的认识提高，消费者行为可能会发生变化。人们可能越来越倾向于选择本地采购的肉类，而对被视为高风险的进口产品的需求可能下降。这一趋势可能会促进地方农业市场的发展，并推动优先考虑生物安全和动物健康的可持续实践。7、长期农业政策改革。鉴于口蹄疫的爆发，预计中国及其他受影响地区的农业政策将进行改革。政策制定者可能会更加重视生物安全、疾病预防和可持续农业实践。这可能涉及对兽医服务的增资，以及对农民在疾病管理方面的更好培训，以及促进减少牲畜疾病传播风险的实践。8、农业健康的全球合作。在中国爆发的口蹄疫可能推动国际农业健康的更大合作，各国可能会认识到食品系统的相互联系以及对传染病威胁的协调响应的必要性。这种合作可以体现在共同的研究倡议、农民的联合培训项目以及应对未来疫情的统一策略上，从而增强全球粮食安全。总之，中国最近口蹄疫病例的增加带来了多方面的挑战，对农业和粮食安全具有重要影响。上述预测凸显了农业实践、经济动态和全球贸易关系可能发生的短期和长期变化。随着利益相关者对这一疫情的响应，必须采取协调一致的努力，以降低风险并确保农业部门在应对不断变化的挑战时的韧性。